不好意思，那个上次讲了2堂课还没有讲，剩下最后几张投影片，我就今天在半个小时之内把它讲了。其实我这一次讲的主题就是有关于那个德瑞克方程式。德瑞克，我不好意思，我再重新讲一下上次讲的那个内容。德瑞克方程式它主要就在计算说我们银河系内可能跟我们通讯的文明数量，然后它有以下这几个参数。然后第一个参数就是每年银河系会诞生的恒星数，比如说我们现在还是有新的恒星在诞生。并不是说以前诞生，然后现在就没有了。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因为恒星就是会发热发光的星，然后它可能温度很高，所以一般来讲话，它不太适合是居住人的。所以我们可能上面会有生命的几率的话，还是要恒星里面有行星。然后所以它另外一个参数就是在讲恒星里面有行星的几率。可是第三个参数的话，他说是在合适生态范围内的行星的数目，比如说你今天如果行星太靠近恒星，可能会太热；然后如果离恒星太远的话，可能就太冷。所以我们必须找出科学家有计算出说一个生态范围内的在这个生态范围之内的行星。然后它就可能比较会有生命，但我们现在唯一可以参考的就是我们的太阳系。然后它有算出说，在这个生态范围其实就大概在金星、然后地球、火星这3颗星，可能算是说适合的生态范围之内。可是它就算在适合的生态范围之内，它是不是每一个行星都有发展出生命？所以其实就我们现在所知的话，金星跟火星也目前来讲话，火星可能还有比较有生命的几率，然后可以金星来讲话，因为它的整个大气层都是硫，那个甚至可以把那个铅给溶解的硫。所以一般以我们目前科学的认知的话，是认为说金星可能并没有生命。然后另外有讲到说，就算它发展出生命了，那它可不可以演化出智慧的生命的几率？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智慧生命它能够进行通讯的几率。所以上礼拜的时候，其实有讲到那个。就是古希腊算不算是智慧生命？对，我们那个郭先生他也有问说，我的意思是说古希腊不算是希腊三哲，他们不算是有智慧生命嘛？他们当然算是很有智慧的生命，可他们的智慧生命他还没有办法到发展出通讯。我们这通讯讲的就是无线电通讯，因为我们现在所能够知道的。行进最快的物体就是光速，然后无线电的话，它的速度是等同于光速，所以一直到后来发明无线电之后，因为我们知道这些最近的恒星离我们都有南门2嘛，有4.39光年的距离，就光到那边也都要经过4点多年。然后，可是以我们现在最快的火箭，要到南门2，也要差不多3万多年的速度才有办法。所以我们现在有可能去跟外星生命沟通的方式，就大概只剩无线电。我们现在科学能够理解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智慧生命它对外通讯科技可延续的时间，也就是说，它今天，我们发明了无线电之后，然后它这个文明，它能够延续多久？比方说，这个文明如果今天就是我们讲的比较悲哀一点的话，就是都认为说，我今天我们的文明是在最后在走向自我毁灭。
对，就是说今天其实这个已经不是说我们可能过了好几年，可能其实在我们这种现在我们已经有自我毁灭的能力了。今天有可能说我今天如果氢弹核弹发射的话，人类的文明就结束了。对 ，OK， 所以我们然后讲到这个的话，就是有讲到说，我今天我们对于说我们要跟我们太阳系以外的有可能的生命的话，然后进行通讯，我们曾经做过哪些事情？然后上个礼拜就我们就讲到外星生命的探测，然后1960年开始的话，就有一系列无线电巡天的计划。然后其实刚刚讲的那个德瑞克方程式啊，它是在1961年的时候，然后其实它也跟这个无线电巡天计划有相关，因为那时候就是我们花了大把的成本，然后去投资建这些无线电阵列，这个就建在北加州的艾伦阵列望远镜，然后人家就会问说，我今天建的这些东西，然后到底我今天可以找到外星生命的几率是有多大？其实刚刚讲的那个德瑞克方程式，它就是提出来说，我们是有机会可以找到外星生命。也就是说，其实德瑞克方程式它提出来的跟这个就是 SETI 这个计划是有相关的。然后上礼拜我们就讲到这一章，然后就是有关于先锋太空船，然后它在这张图上面，它用这些意象来表示，我们今天跟外星生命的联系的动作。然后老师也补充了很多说有关于这张图说它里面的含义是什么，像说后面这个男女生后面的这个就是太空船的大小。所以我们就可以从男女生的跟太空船的比例就知道说男生跟女生的身高，然后想要跟外星人传达的，然后就说我们是这个是太阳，然后我们是从第3个星球，然后发出这个探险器，类似这样子。然后现在这个就是在先锋号太空船它所提供的一些资讯，然后接下来就是要讲另外一艘太空船，然后它就是旅行家12号，然后其实它上面也提供了也有图像的资讯，然后我就觉得它比较特别的是它提供了有些声音的资讯，就是所谓的旅行家12号的金唱片。然后它提供的就是地球上的声音的资讯。然后我去搜寻到，这个它有上面网络上面可以搜寻到说它提供了哪些声音。地球上的声音。然后其实它提供了这些，然后其实我一开始就马上就注意到这个野狗的声音 ，wild dog。然后请各位来听看看这个声音。我不知道那边有打开来那个声音的。试看看。上面照理说应该有波形会动，如果声音的话，应该会有波形在动，还是那个喇叭也在开大声。可是附在太空是没有办法传递吗？对啊，
但是它的目的是，如果外星人他捕获了这个东西之后，然后他那个星球有大气，就可以传声音来，了解吗？哦，它不是要放出去，它不是放出去再透过太空去给它，它等于说坐在那个光碟片里面，那时候的光碟片，或者是那时候的唱片。对啊，其实它就是录成一个唱片，然后这感觉是狼叫。对啊，所以它是写歪动的。声音听起来有点恐怖哦。不过它就是在上面说要提供给外星人听到的。我不知道外星人的情绪有没有跟我一样，听到这个声音会不会觉得恐怖？我自己听起来是觉得蛮恐怖的。然后我想讲的是。对啊，因为我听到这个声音，我是马上想到山卓布拉克在地心引力上面的学口叫。然后有没有看过这一部电影？有看过。对啊，因为这部电影已经好几年前了，可是我是在2、3个月前才看到，所以我自己个人的联想，我说这个是在向包九致敬。这个当然，这个是我自己个人的想法，这个也不，有人记得说他为什么要学口叫？有人可以讲看看吗？好几年前看忘记了。忘记了，因为我是2、3个月前才看的，所以印象有一点深刻。有没有同学还记得他为什么要学狗叫？因为他等于是他进到那个 ISS。然后太空站之后，然后他费尽千辛万苦，他终于把那个他那个逃离舱啊，他本来是被那个等于是说被那个降落伞，然后被困住，然后降落伞就缠绕在那个 ISS 的那个太空站上面，然后导致说他的逃离舱没办法离开他的，然后他其实花了很多，就是他就试了很多次。然后想要这样子把它脱离，可是他一直没有办法。他后来到最后他是出舱，然后出舱到外面之后，他去把那个绳子给解开来。那时候有没有那个他解到一半的时候，那个太空的垃圾又来袭了。哦，那个真的是惊心动魄。就是他在那边他真的只是你就等于命悬一线，你只能是听天由命说，反正你运气好。你就没被打到，运气不好就给了，就结束了。然后他终于把它解开之后，然后他的逃离舱也离开了 ISS 的太空站之后，结果他就发现什么？发现他的动力用完了。对，然后动力用完了，然后他就一直想要跟那个地面的 NASA 去取得联系，可是因为那些通讯卫星都已经被那些太空碎片给击碎、掉落了，所以他一直，因为他不会操纵那个东西啊，他不会操纵那个脱离舱，所以他很希望说可以取得联系，然后让人家至少地面上的教他说怎么操作这样子，然后他就一直到他竟然真的听到一个声音，他听到地球的声音，然后他就想说。哇，他终于得救了。他以为他是取得跟 NASA 的联系，结果只是地球上的一个火腿族啊，刚好跟他的通讯频道相连。然后甚至他这一位
好像叫奥什么刚，我有点忘记了。然后他也听不懂英文，所以他们就开始就等于是鸡同鸭讲，然后他就从原本的很高兴怎样，然后就开始后来慢慢的绝望，然后他听到奥勒冈那边传来狗叫的声音，然后他就开始在那边为了他就好像有点那种歇斯底里的，然后他也在学那个狗叫，然后另外那个奥勒冈他就听起来就觉得很好笑，然后反正他就在那边一直学狗叫，对啊，他就等于说他有一点已经到歇斯底里了，然后到最后他甚至觉得已经绝望，然后他就把氧气关掉，准备自杀。然后后面的桥段就是，他除了那个，等于说，其实我自己个人来看，他最后都有点宗教的意思。他就是觉得，他就看那个已经那个漂流走的那个指挥官，又突然就回来，然后回来跟他讲说，今天降落就是最好的前进的方式。然后他一醒过来，没有，他只是做了一个梦。他梦到他就等于是说给他提示说，我今天可以用降落的方式，让我有动力在我另外一个天宫吧，然后天宫1号还是2号去前进，天宫1号前进这样子，对啊，所以其实我只是分享说我看到这个上面有那个缺口，有 wild dog， 所以我就想到那个电影的学狗叫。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要讲说，那个旅行家1、2号，他是确定第一个离开太阳系，到达星际空间的。然后什么叫星际空间？就是我们侦测不到太阳风，太阳风其实就是带电的粒子。其实我们每天都被太阳风袭击。它就有一个讲法，就是说，因为火星就是因为它的地心停止。它地心停止那个流动，所以它就没有地磁。它没有地磁的话，它就等于说它就没有磁场。没有磁场的话，然后它就受到太阳风的袭击，把它的大气层吹掉。等于说现在火星的大气层非常的微薄，还没有办法去产生生命。然后这个太阳风吹不到地方，就是我们8大行星嘛，然后8大行星的外面就是古伯带，然后古伯带外面就是欧特云，然后在欧特云就是一直到我今天吹不到太阳风的地方，然后就是我们属于星际空间，然后等于说旅行家1、2号是我们确定说你离开太阳系，就是说他已经离开太阳系了，然后往外行星奔去了，然后今天就看说，是不是真的会有外星人，然后外星的生命可以取得这些资讯，然后试着跟我们联络。然后这是旅行家1、2号的金唱片。这边我补充一点啊，那个我印象当中过去的那个英文，它不是 The Sounds of Earth， 它是 The Murmur， 就是有点喃喃自语嘛 ，The Murmur。它是 The Murmur of the Earth。Murmur， 喃喃自语。所以如果那个什么，通常在找这个资料，你可以用那个 The Murmur of the Earth。那可以找得到这些所有的。因为我又觉得听到，因为我后来就看到它上面这个，然后去搜寻，真的有搜寻到那些声音，我觉得那个影片上是写的 Sound of Earth。对。对，然后就是用这几个字去搜寻，然后就搜寻到那个网站，这样，然后就有声音，我就觉得还蛮有趣的。之前我没有仔细注意到影片上面写的。那是唱片，不是光碟片。对啊，其实叫唱片嘛，对，没错。它要真的要放到唱机里面，如果外星人拿到，要真的放到唱机里面。对，严老师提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会有一个唱机，他有教你怎么，他有画那一圈一圈。不错。你有放那个图吗？没有。我的投影片有，到时候我再。比如说有关于说怎么放这个，对。真的，这个还要教学。外星人怎么放这个？对，因为你还要想哦，这是1977年发射的哦，
1977年没有我们的电脑的光碟机耶，没有我们电脑光碟机。对啊，它是唱片，然后甚至唱片，请问你的那个什么，你的读写头要从里面放还是从外面放？哦，从外面，单是外面。但是我们现在的光碟片，我先问一下，我们现在的光碟机，读写头是从里面还是从外面开始？里面。光碟片跟还有另外，那我再问哦，那硬碟，我们硬碟其实如果有拆开过硬碟的话，你也可以看，也有读写头跟那个硬碟，那就是好几个读写，它是好几个读写头，然后那个碟片是好几个，它会这样进去这样，然后呢，那硬碟的是从内圈开始读还是从外圈开始？随机嘛，不是随机的，就是说它有指定说哪个要读哪个区，哪个区的。因为像那个我们的光碟片我们的光碟片中间那一圈是所谓的 directory， 就是目录。光碟片的最中间。光碟片最靠近中间这里。是专门有点是那个就是记录我们的那个，就像书，我们通常书要找一个章节，不是都是在最前面翻开来有那个目录吗？有没有？有那个目录，然后先看目录在第几章是在第几页，好，我就直接跳到那一页去看，有没有？那个像光碟片读也是一样，光碟片是先读里面，里面因为就是记载目录的，然后他知道是在哪里之后，他再移到。那个读写头会再移到外面的哪一区去读这个相关的资料，是这样子的。硬碟呢，很好玩，硬碟不一样哦，硬碟是反过来的，目录在最外侧。各位的硬碟那个碟片，目录在最外侧，所以读写头先到这边，就是它的读写头是这样，外面这样插进去，这样读。然后再靠那个碟片一直转，它就可以去读到。它那个读写头只是这样子来回而已，它那个就靠那个光碟片一直在转，所以它的目录是在最外圈，然后找到资料再进去里面读。唱片，对，唱片最早的，大家如果还印象当中有那个唱片机的话，读写头是放在外圈还是内圈？对，不错，放在外圈，放在外圈，然后再慢慢读，它就读进来这样子，所以这个很特别，因为之前我在教那个，我在学校也有教过那个叫做计算机概论，计算机概论的时候，就发觉这个计算机概论上面写的居然是硬碟是从外面开始读起，很多人一觉得电脑设备，他就第一个会先想光碟片那硬碟应该是从里面开始读起的，就不是。光碟片是从里面，硬碟是从外面，跟这个唱片是从外面。他刚刚讲的说这个就是人类他就是有尝试说去跟外星人联络，当然是不只是这样子，我是只是举几个例子而已。然后其他指的意思是说，我们目前都从发明无线电波之后，然后一直无所不在，然后并没有说我今天要跟外星人联络的那个无线电讯号，然后跟广播还有电视，其实它都是在对，它如果穿过我们的大气层之后，它就是往星际奔去的，然后。所以它这个并不是说我今天这个要去跟外星人联络，然后可是我就提到接触未来这部电影，它非常有意思的意思，就是他刚开始就是那个朱蒂福斯特他饰演的那个科学家，他所收到的讯号是1936年的柏林奥运会，然后他已经就确定说，这个的确是从那个 M31星系发射过来。那为什么会今天会从那个地方去把之前就等于说1936年柏林奥运会，然后
因为那时候是等于说希特勒，他其实还没有掌权，不过他已经权力很大，然后他控制了那个奥运会，为了展现他的国力强大，然后所以他就做了第一次的电视广播，然后就觉得很奇怪，说怎么会从那个方向去收到这样的讯号，然后其实他所要表示的意思就是说，我今天这个外星生命，它收到了这个讯号，它再把它反射回去，然后就是要跟我们讲说，它已经收到了。不过后来就想一想，也不太可能，因为他是讲说他那个收到讯号的地方是那个仙女座大星系，而仙女座大星系离我们有2600万光年，没有230万光年。哦对，230万光年，好吧，就算是1936年发射的，那个时候也不应该是它已经有到达那个地方。我印象当中看到那个剧情，没有想到M31，它只是像他做那个太空船，它是离开我们的银河系，又再回来，它只是离开我们的银河，没有到 M31有吗？因为我没有记得很清楚。我们下次再来我有那一片光碟片，对不对？我们下次来看看说，它到底是有没有提到说，它到底是到哪一个星系去这样？差几年，差很多年吗？因为如果以那个什么，就是那个爱因斯坦的那个广义相对论是有可能的。就是说，假设说有一个火箭，它是以光速的速度离开地球，然后我们在地球的话，有可能在一个时间之内，可能地球会好几年。对，但是那是对坐在太空船里面的人，他可以，他觉得是过几年，但是只有几个月，但是我们好几年。因为未来有可能要发射的太空船，它如果可以到达某个地步，就是可以接近光速的话，有人认为说我们要到那么遥远，比如说 M31仙女座大星系，说不定有可能。也就是说，我们的人在太空船里头，然后飞到230万光年，你乍想之下，我们人不是在太空船里面就死掉，然后或者是要繁衍好几代以后才会看到。但是它的那个什么，就是它其实是狭义相对的，应该是狭义相对的概念。他讲说，当你的那个速度接近光速的时候，那人所能够感受的那个时间进展就比较慢。所以也就是说，今天我举个例子好，假设班长他今天坐了这个太空船要到比较近，当然没有到230万光年那么远，比较近的可能比如说就像刚才讲的那个南门2那颗星距离我们大概4.2、4.3光年，它飞过去，照理说好像飞过去4点多年，假设可以接近光速，4点多年到那，然后再回来，再4点多年，然后我们地球人已经过了好像8、9岁，已经到了9岁了。可是他回来，对他来讲，他可能自己感觉跟他的生理的状况，可能只过了1年。他的那个等于说他的那个什么整个皮肤的氧化或什么，或者是人的他的年龄，甚至他的感受，他感受只在太空舱待1年，可是回到我们地球上，我们地球上的人已经过了9年，他才过1年。所以他是有些人就在讲说，其实如果到其他星球，再回来，然后其他的恒星再回来，太空人在里头是可以这样子来回的，只是就是地球的人可能早就已经跟死了，就是已经换了好几代了，有没有？所以你看那个什么那个星际效应有没有？他爸爸再回来，其实他的那个女儿已经老了快死了。对啊。星际效应就是他最让人强烈的，其实他那个男主角他就是演那个接触未来那个男的，那个叫什么马修麦克。对。那个帅哥，你就光是刚刚他说他今天去了那个，假如说 A 星球好了，因为受到重力的效应，然后他们本来是去了马上就要回来，结果呢在那个星球遇到大海啸。使得他的那个船舱进水，所以他们为了排除那个进水的状况，花了2、3个小时。结果等到他回来，然后他回来，他是先派那个